中心已完成进驻。好，现在台中市上午进行防疫的第一次封城兵推演练哦。那么由市长召集各局处首长在这边来开会讨论。那么现在就按照模拟的剧本，假设台中市现在有多人染疫的话，该怎么处理？我们先来看一下现场情况。各类人力物资之准备情形为何？请各前管单位局国军单位分别报告。首先请民政局报告。民政局报告，针对本市各项资源盘点关键基本需要人。好，那么这一次要考验的是各局处的这个应变能力，还有合作的默契。因为这不只是将病患送医这么简单而已，因为像是消防局的业务有包含救护车的派遣、人力的支援。那么在环保局的部分呢，也有包含像是空间还有车辆等等的消毒作业。那么还有这个卫生局跟警察局也都需要加入支援了，因此考验的是他们合作的默契。那么台中市长稍早也有强调说，台中市民是不需要担心的，生活是不会受到影响。主要这一次演练呢，是要让这个各局处的部门来熟悉这样子的 SOP 的状况，来进行有备无患的防范。以上是在台中掌握到最新情况，先把镜头交换彭贝。